是唐启阳，2017年到了下半了，不知道你的运势如何呢？我们先来看狮子座吧。狮子座在上半年呢，基本上都有红了一把的机会哦，因为运势呢拱你在公众面前有所表现哦，然后也给你了发挥的空间，或者是给你还不错的名声或者是平台，自然而然你会觉得自己似乎要起来了。但是呢，运势有起有落哦，在这个下半年呢，太阳你的守护星会走到星盘的下半部，这意味着呢，我们比较多的力气要花在解决内部的问题上。所以咯，之前所带来的一些比如说红的机会也好，或者是事业上的冲劲告一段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何去何从哦，那就是下半年我们要好好认真去揣摩或者是感受，因为比较没有人打扰你了，或者是你也有机会去想一想你要的是什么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很多狮子在上半年呢感情遇到了一些困境哦，其实有一些对象他的表现真的不值得我们再留恋了，但是你为什么还纠结在其中呢？他一定有你放不下的原因，而这样放不下的原因在下半年你慢慢的会越来越清楚，会做一个整理，会做一个清仓哦。原因在哪里呢？他有没有牵绊你？他有没有让你对很多事裹足不前？他是不是还要你配合他，以至于你自己有好机会都要为他而耽搁下来呢？如果有这种状况，这样的关系就请你切断，没有什么好留恋。当然当这个土星即将离去之前，一定会有一些事情去凸显你们值不值得在一起，这是下半年值得观察之处。可是也不代表所有的狮子座感情运都不好哦，在下半年呢，如果狮子座遇到了比如说比较无趣比较呆头鹅，或者他挺有能力的，他年纪比你大他有一些社会地位，那么这样的对象很可能出现在你的生命当中，你会因为安全感或觉得他很靠谱而跟他比较愿意接近。这样的感情虽然跟浪漫沾不上边，但是却让你觉得很踏实。出现的机会呢，我觉得八九月还蛮不错的哦。而且我们看一下这个太阳会在十一月的时候呢，让你的感情更加的风风火火的展开，所以越到年底桃花运越旺哦。对狮子来说，下半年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星象移位，那就是木星。木星呢会在十月之后移动到四宫了，这个宫位呢向来不是很好受的哦，因为它会让我们陷入了某一种常考。之所以会陷入常考，第一个你可能会开始顾忌到家庭的需要，比如说父母的健康可能有一些状况，你要不要挪一些时间回到故乡，或者是跟家族meeting， 或者是你要担起照顾的责任，或者你的事业就不能离家太远哦。所以种种的牵绊很可能都会是影响到了很多外界事物的原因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也要注意的是你自己本身也走到了一个瓶颈哦。这个瓶颈是你自己心里有数，外面的人可能还是觉得你很棒的，但是你很想转变，或者是你也会去思考你要在哪一个部分安身立命，因为毕竟你的才华很多样，你也可以说，你也可以演，你也可以出书，然后你也可能在专业上很有表现，那接下来呢你要何去何从？这也是这个木星要你好好的去寻找内在安全感。所以很多人会把这样的不安全感投射到买房子，所以买房运还蛮好的哦。也许透过找一个新房子或搬迁的过程，你能够重新的安放你自己，你能够重新找回自信，然后接下来在2018年会让你过渡到一个可以大名大放的时节。所以2017年呢，如果遇到了任何内心的恐慌很正常，千万不要太担心，也不要太自责。另外值得一说的是土星了，土星将在狮子的五宫临去秋波，它会带来几项压力，比如说对于舞台上的人有转型的压力，因为你很担心自己魅力不在。那对有孩子的人来说呢，孩子会主导了很多事情，你不得不配合他们，或者是有些人想要孩子求子求得很辛苦，这些内在压力你是不会告诉别人的。可是我想安慰你一下，因为我认为在下半年成功几率还是挺高的，只要你努力加把劲，一切都会 OK 哦。在今年的十月前，而且要死了，他们都在基本星座，牡羊、巨蟹、天秤、摩羯，所以传统上来说，今年不会平静的。